那我现在想要把问题聚焦在就是 Molly 你当选之后的你一些心情，还有你未来想要做的事情。是，那你当选的是嘉义市议员嘛？你有没有想过，就是接下来的哪一项嘉义的市政，或是哪一位官员是你最先最第一个就是想要质询他的？其实我名字里面有田胜杰嘛，田胜杰这个也是我参选的一个动力，大家应该都就是上网有看到，不知道去 Google 一下，可以田胜杰就知道了。对，千万不要，我前几天粉专还有人问我说是不是我前男友，为了改名，为了纪念他，我想说，谁会为了前男友做这种事啊？对，怎么会想要做这种事？然后他这个他是我参选动力嘛，所以我其实第一个想要关注的是嘉义市他目前的就是对于那个比如说。在这个性教育的部分，性平等的部分，我们需要去做更多的了解。对，是。哎，那说到性教育、性平等，那不然我们就先来问问看，这个关于你政见当中提到的性专区的这件事情，因为其实嘉义市很小，因为我在嘉义念大学，所以我非常知道嘉义市的整个地理状况。因为嘉义市其实真的很小，你有想过就是这个性专区你要设立在嘉义市的哪里吗？我其实在我刚就任完副没多的，其实我们嘉义市也没开议，然后我们现在就马上唐突的宣布在哪里设立性专区，其实对于不管是哪一区的居民都是非常的，对他来说是蛮恨武断的。我觉得、就是、肯定会有反弹的声音，对，一定会有反弹，大家都可能想要性专区但不想要设立在自己家里附近，这是合情合理可以理解的事情。那我觉得这等到之后我们要继续跟地方做持续的沟通跟协调，我们可能也要先看看大家意愿，然后再去进行设立这样子。那当然就是不能现在马上跟你说哎，我今天就要设在哪一区这样子，不能这样子，那必须房价马上就要跌了。哦，对啦，其实我原本还想偷偷问说哎，那你有没有就是内心有几个地点这样？就是当然有，但现在就先不便公布这样子。了解。那今天既然就是 Molly 穿的这么火辣，我就想问啊，那你之后就是在议会问政的时候，你也会穿的这么火辣的爆乳装吗？其实我觉得我的服装都是以就是好看，自己觉得舒服喜欢为主。我觉得台湾女生的，就是虽然台湾言论很自由，但台湾女生的穿衣自由其实一直受到限制。对，我们今天穿的漂亮一点，就说哎呦你有打扮哦，啊穿的，对对对，然后或是说穿的觉得今天穿性感，你还说哎呦小。这样他们就是其实有非常多人会有这样的想法，我希望让大家就是可以觉得我们今天不管穿什么衣服，我们今天是成年人了，我们对自己的行为负责，对衣着也负责，那我今天穿的衣服并没有违法，也没有妨害善良风化嘛，那我觉得希望大家抱持欣赏眼光来看就好了，不管今天我穿的少或多都是我觉得舒服自在而且是适合这个节目的一个服装，希望大家欣赏。我觉得 Molly 的这个想法蛮好的，因为其实我们很多时候我们穿漂亮，我们可能今天没有要跟谁约会或没有要干嘛，我们就是想展现自己啊，我们就觉得哎，我这套衣服我穿在身上很好看啊，但是我穿这样并不代表你可以对我指指点点，是，对，这个想法我觉得非常的好，也希望就是大家可以带给大家一个新的想法了。对对对，好，那接下来我想再问，就是那你会担心说你当初就是决定从政啊，然后可是你就是出现在镜头前面的形象都是这样子的形象的话，会不会担心说有些观众他们可能会歪楼，就觉得说哦，你可能问政的话没有到那么专业，会不会有这种顾虑？老实说，其实我们从小父母都教我们不能以貌取人嘛，都说这是刻板印象，不能这样做。其实大家也不应该因为一个人衣着服装来评判这个人到底问政专不专业，真的专不专业要等到真的进到议会以后我们进行质询，那大家再来评断，我觉得都是合情合理的。如果你要评断，就我的衣着来评断我专不专业，要不要问一下那些贪污的人到底专不专业呢？哎，这个反问还蛮有道理的。那我刚刚看到就是我们有网友蔡哲豪，他就提问了，他说因为我们刚刚有聊到性专区嘛，是，他说他想要知道就是 Molly 对于这个性专区的这个定义是什么。性专区的定义，就是应该你可以就是可以查一下，就是之前本来就政府就中央政府就有立法令，就是说各地方可以就是设立性专区，也就是在那边可以进行就是我们的合法的性交易的场所，只是他把这个锅丢给了地方嘛，所以地方要自己去设立。然后那个法案成立到现在已经十多年了，其实一直都没有成立性专区，是，所以就是我们要推动的东西。那性专区的定义，我觉得蛮好奇，怎么会想问性专区的定义呢？要不要问我性交易的定义好了，怎么样？你这样问，等一下真的会有网友留言怎么办？请 Google。好，那我们现在问下一题，就是Molly 当初为什么会想要从政？因为蛮特别，蛮跳痛的嘛，从电竞直播主变成市议员。对，其实我应该要讲，就是我本来在网络上就是。观众我本来在网上本来就会跟我实况观众发表一些我对时事的评论，只是因为我们碍于实况主我们接的游戏比较多，是不适合
就是表露我们的政治那个形象的，所以我们不太会在平常的公开的页面表露这些东西。但其实对于时事，我们一直有在 follow 跟评论跟追踪跟就观察时事这样子。那我自己心中是觉得有自己有一种就是正义感，就觉得说从小就是这样，就觉得说这个事情不对，为什么要这样子？我就常会想要这样觉得，我很喜欢去提问，对于现况去提出问题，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会是这样子安排？为什么这事情不是这样子？那当初田胜杰这件事情出来的时候，我觉得其实我也是很就是也有很多问题想要问，为什么就是最后会是这样子？你的女生反正是加害者不能被公布，然后被害者好像也是自己过得很辛苦这样。我觉得其实因为我有接受过性骚扰过，所以我是特别可以共感这件事情。然后后来就是 Kevin 就有提到，就是说他想要找人出来参选，然后我们要主要主打这个议题。那我觉得其实是一件很好的事情。然后希望可以透过我这次参选来，就是我的改名，然后让表达更多理念，希望这个理念给更多人知道这样子。那你说当初你跟 Kevin 聊聊，你们决定要参选，你是从那个时候你就决定说，那既然我要参选，那我的名字我就是要改这么长的名字，然后里面还有田胜杰来带动大家关注这件事情吗？是我们在那时候的时候就讨论要参选的时候就讨论到改名这件事情了。是，那大家记不记得之前有一个鲑鱼之乱？ 对，就是其实我觉得业者那时候啊，就是有说只要名字有鲑鱼就可以到我们那边去，到他们店里去吃寿司，吃免费的鲑鱼寿司。其实业者是赌一个没有人会名字里面真的有鲑鱼这个字，但是大家就是会利用这个，他说，其实一个人一生中可以改名三次的机会，所以就改那名，然后去就是符合业者要求，然后去进而吃到免费的寿司，这其实是一个小小的启发。那我觉得其实我们也可以，就是我们名字也是可以这样用，只要能够让这个名字是光明正大的被念出来，甚至我们是现在是可以出现在议会的那个看板上面这样子，是，对，就是我们想要达到的目标这样。